有人说这山长了满山的虫菌，又多又漂亮，全是精品，开干！完蛋了，我感觉那远山又在呼唤我了。那远山呼唤我，曾千百次路过。你看多不多？哇，真的是满地都是。先来一朵。哇，有这品质，全是这种大脚枯的一样。你看，全是小小的，这质量，毛的杠。这多大？哇塞，这杆杆，好肥呀！看见蘑菇了吗？不是这一朵，是这一朵。好美呀！这朵也要了。这树旁边也有一包啊，精品小骨朵，太漂亮喽！上货上货，看见了吗？哇，好漂亮！这里还有，都是好品质啊！哎，这都长得这里5朵，继续找。这是什么菌子？黑不拉秋的，会闹死。一朵，好货，好粗啊！杆子，2朵。哎，这是什么菌子？不敢要，把它搬一搬。再搬！大货，大货的品质都不错。前面有看见没？10几分钟捡了这么多，爽！好香啊，这蝗虫菌，美味，实在是好掐。对，在家里吃饱饭没事干的人，可以出来捡蘑菇的味，正在长，还有很多小小的，快来捡呀！真的还有很多小小的，这种就是嘎嘣脆，就这种山，然后遍地都是精品蝗虫菌。这还有。差点就没发现，这也是，嚯哟，多不多？这虫菌怎么做都是一绝，真的是非常的好掐呀！够了够了，满了满了，不讲了，1小时满满一筐，全是精品，回家吃饭。